好事多不定期推出明星商品，掀起抢购热潮，常常一开门就迅速抢购完毕。卖场内商品种类多，分量大又便宜，总是可看见大家一车又一车满满的商品等着结账。今天就由 YouTuber 见习王美巧吴来带路，隐藏版美食试吃给大家看。红豆麻薯奶油酥，15入299元。奶油酥皮里包入甜度适中的红豆内馅与 Q 弹麻薯，不管是冷藏或回烤都好吃，一颗不到20元。下午茶配茶配咖啡都很搭，苹果派一入239元。整个派有满满甜中带酸的苹果，足足有10寸大，比一个手掌还大。怕太甜的话，可以把苹果派用烤箱加热，再搭配冰淇淋或优格一起吃，能中和偏甜的口味。烧烤牛肉起士三明治，三明治里面夹着牛肉、起司、番茄，加热后起司融化更好吃 Q 的，野餐族必备。带一盒去分量够，盒装又方便携带。八入399元。Singles 美国干酪片。72入289元。一般市面起司10片可能就100多元。对起司控来说，这个平价起司片，而且每一片都独立包装，保存更容易，是个不错的选择。薯饼20入107元。早餐喜欢吃薯饼的朋友们，买一盒回家，不管是用烤箱还是平底锅加热，烤完之后外皮酥酥，还会卡滋卡滋，沾上番茄酱可以吃上好几片。烧肉酱一入179元，这罐小吴私心推荐的烧肉酱，自己已经回购好几罐了，堪称万用百搭酱，不管是当蘸酱用，还是用来腌肉、炒菜都很适合，看似不起眼，却让人惊艳。下次去好事多记得带罐回家试试。日式味增叉烧拉面，一入269元。可以看出透明包装上面，有满满的料，有蛋、肉、玉米、海带等，都已经是熟料。下面的面是需要自行煮过，煮好后先放面，再放料，最后加汤。就是一碗好吃的日式拉面了。